这期画面拍下一辆连接车开进交站内，司机不是要加油，而是赶紧下车检查底盘。结果他才刚跑到后面，车子马上就突然冒出浓烟，接着底盘就开始烧起来，瞬间变成了黑烟。司机也赶紧跳回车上，把连接车的前后车厢分离。加油站人员见状也赶紧去拿灭火器来灭火。由于是在加油站内，大家都相当紧张。发现为连接车的第2节拖车右后轮附近有起火的现象。事发在2号下午3点多，这辆满载蔬菜的连接车从彰化北上要到台北，结果开到苗栗头屋路段，司机听到车子后方有异常的声音，于是他赶紧开下交流道，到一处加油站要检查车子，没有想到底盘却突然烧起来，他赶紧去拿灭火器自行灭火，后来消防队也赶来现场。警方到场后，为避免意外，随即与站方人员管制车辆进入加油站，并暂停站内加油作业。当时浓烟一度大到加油站暂停所有的作业，担心会有危险。后来消防员持续洒水灌救，直到火势跟浓烟都被扑灭，大家才放下心来。后来发现起火的地方是在后轮轴的位置，只是为何会起火，还需要进一步的调查厘清。还好这名司机也够精灵，开下国道才保住了整台货车的蔬菜。都选张九安在苗栗采访报道。